今天我们接着讲这部1895年出版的非虚构作品契科夫的《萨哈林旅行记》。上一讲我们讲到，萨哈林唯一充分实现的目标就是折磨人。萨哈林最传奇的就是这里的人们在生活、道德和人性上的全面麻木。那么面对这样的萨哈林，当时的沙俄政府有没有做干预，又是否起效了呢？这一讲我们就来看看萨哈林的官方系统运行方式是怎样的，在整个俄国来说是否特别。在契科夫笔下，萨哈林就像是一辆马戏团的花车，拉车的动物是苦役犯，永远在各种奇怪的轨道上狂奔个不停。车上的演员们，也就是组成权力结构的贵族、军官、看守等等，则永远在进行着拙劣的表演。为什么会这样呢？我们来看一看他们各自面临什么挑战。苦役犯面临的最大挑战是痛苦的日常化和希望的丧失，这让他们很难做出有意义的应对，结果就是行为刻板化。多数苦役犯像得了强迫症似的，永远在重复昨天做的事儿。契科夫看见骂人的每天都在骂人，叹气每天都在叹气，狂热的盗贼无休无止的偷盗，在女人身上栽过跟头的男人一再的跟女人纠缠不清，到马桶的日复一日到马桶，爱逃跑的犯人永远不停歇的逃跑。至于岛上的官僚系统，因为权力只对上级负责，所以他面临的挑战就是上级不高兴，以及上级还想更高兴。这样一来，官僚系统的行为模式就扭曲了，导致了两个特征：一是热衷于表演，二是草台班子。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特征，热衷表演。刚到岛上几天，契诃夫就赶上了阿穆尔督军对萨哈林的视察。这位督军在广场上受到了仪仗队全体官员以及移民和苦役犯的隆重欢迎。音乐奏响，一位苦役犯端着银盘向督军敬献了面包和盐。第二天，督军开始视察岛上各处的机构也都派出演讲者称颂督军为最仁慈的统治者。众人提出各种要求，请督军恩准，但是这些要求里面既没有纠正冤案的，也没有兴办学校的，提出的全是鸡毛蒜皮的小事。显然提出要求的人都是事先安排好的。督军一一满足大家的请求，并深深地为众人的不幸所感动。督军所到之处一片祥和，监狱给犯人吃了鲜肉，督军巡视囚室，接受请求书，下令除掉许多犯人的镣铐。在岛区长官宅邸举行的欢迎宴会上，督军在演讲中说：我坚信萨哈林不幸者的生活比在俄国乃至欧洲某些地方都更轻松，在这方面我们需要做的事情还很多，因为善良之路是无穷尽的。契诃夫采访了这位督军，督军给了他一些荒谬的信息，比如任何人都没有被剥夺希望，萨哈林并不存在终身惩罚，苦役劳作并不沉重，犯人不披枷戴镣，不用人看守，不给剃光头等等。契诃夫说，他相信这位督军是一位宽厚高尚的人，但是很显然，他对萨哈林并不像他以为的那么了解。听到这里，你应该能够感受到，这一整套表演可谓有整体、有细节、有结构、有层次，行云流水，每个人都浑然不觉地沉浸其中。有一个关于弄虚作假、装潢门面的专有名词，叫波将金村，起源地正是俄国。在叶卡特琳娜2世时代，女皇要视察波将金的领地，这个波将金呢，是女皇的情夫，官至陆军元帅。为了让女皇对他领地的富足有一个好印象，波将金在女皇必经的路旁建了一批豪华的假村庄，这就是波将金村的缘起。萨哈林显然有很多波将金村，比如在岛屿南部，一位典狱长最喜欢做的事儿是让来客参观消防车队。车队的气势可以跟很多大城市媲美，水桶、灭火抽水机、装在套子里的斧子，一切都像是玩具似的光辉夺目，仿佛准备开一期博览会。警报声一响，苦役们立刻从各个作坊里面跑出来，有的没戴帽子，有的没穿外衣，什么样的都有。1分钟的功夫就一切准备停当，拉起消防车，顺着主要街道轰隆隆的向海边跑去，那场面是相当的精彩。
这个模范车队的创始人非常自豪，不断地问契科夫是否喜欢。可见在萨哈林，表演不只是仪式性的，撒谎也不只是权宜之计，表演和谎言深深渗入了日常逻辑。那么这样的情况为什么能够长期存在呢？这就要说到萨哈林官僚系统的第二个特征，草台班子。举个例子说，契诃夫发现杜厄监狱的情况极为糟糕，典狱长是个波兰人，以前是个下级军医，现在的职衔是科员。除了杜厄监狱之外，他还掌管沃耶沃达监狱、矿井，还有杜厄哨所。一个科员竟然有这么大的权力，职权和职衔完全不相称。沙俄官僚系统的腐败，对无权者的碾压和剥削，就是这样因为草率的权力构成而放大了。当权力具有绝对性和稀缺性，权力就会任性，就一定是草台班子。在萨哈林，军队也是草包军队。萨哈林的士兵是一群倒霉蛋，吊儿郎当，灰心丧气，纪律松弛，作奸犯科，不受尊重，毫无地位。士兵就是比苦役犯多拿了一杆枪的苦役犯。士兵的行为模式和思维模式也变得跟苦役犯一样，跟苦役犯一起赌博、喝酒、闹事，一起温顺地忍受困苦，漠然地对待危险。什么军人的天职啊、荣誉啊，早就忘光了。可以说10几年后，俄国打输日俄战争，把萨哈林南部割让给日本，在萨哈林旅行记中已有预兆。萨哈林的士兵为什么会变成这样呢？问题的源头还是沙俄政府。当初政府让士兵临时的兼任看守，结果这个临时竟然持续了几十年。显然在萨哈林，失败者并不只有被打入人间地狱的苦役犯，沙俄政府也是失败者之一。让我们穿越回那个时代，当时的沙俄政府面临什么挑战呢？就是流放犯管理的现代化转型。困境又是什么呢？就是转型的不可能。扎在沙俄政府的心里的一根刺是革命的危机。可以说，流放制度是实现沙俄帝国统治的多重目标的一揽子方案，也是防止革命的最后一道防线。然而，这种设计有一个悖论，就是越有效就越无效。这听起来很矛盾，对不对？原因是这样的，流放制度越是残酷，短期内看起来就越有效，越有效就会变得越残酷。这个残酷的螺旋发展下去，不可避免的会抵达一个反弹和爆发的临界点，于是整个系统彻底无效。换句话说，流放制度最终的结果便是沙皇卧榻可得一息安寝，流放地却变成革命的温床。为了解决可能出现的革命问题，沙俄政府也出台了流放犯管理条例，试图控制残酷的程度，进行流放犯管理的现代化转型。可是在萨哈林这样的地方，残酷是无尽的。比如苦役犯拖拽原木，按规定不超过几个小时，可是在暴风雪中拖拽原木，苦役犯短时间就死了。此外，条例也规定，萨哈林的苦役犯在监狱内服刑期满以后，可以转为矫正期苦役犯，也就是所谓的移民。移民继续劳动10年之后，可以转为自由农民，可以回到俄国本土，但是不许回到家乡。因此，对萨哈林的苦役犯来说，梦想就是跨过鞑靼海峡，到黑龙江边，拥有一块能种植玉米的温暖土地。不过，契科夫见到过一次苦役犯获得自由的时刻。一个移民监事向25名苦役犯宣布，他们已经转入农民阶层了。苦役犯中没有一个人画识字，没有一个人说句感激的话。契科夫写道，大家都表情严肃地站在那里，一言不发，似乎因为想到世上的一切，包括苦难，都有尽头，而突然忧郁起来。但是无论如何，获得自由总归算是幸运的。可是这样的幸运儿有多少呢？很多人连矫正期都熬不过。在一个村落，一个处于矫正期的移民饿死了，他3天只能吃上1磅面包，很长时间都是如此。
邻居们被他的死吓坏了，对契科夫说，我们大伙儿的下场也是同样的。契科夫看到了幸运的流放犯离开，也看到了新囚犯到来。在这样的循环中，苦役流放制度与现代化转型永不兼容。除了上面说的限制劳动强度、调整流放年限之外，当时沙俄政府还有一个改革措施，就是遴选知识分子进入官僚体系，期待他们改造草台班子，结果知识分子却被官僚体系给改造了。岛上每一位官员，甚至一个小小的办事员，契诃夫发现都可以不限数量的使用仆役。一个监狱医院的下级医生就可以拥有厨师、庭院清扫工、厨娘和使女。典狱长则按规定可以拥有8名仆役，女裁缝、鞋匠、使女、听差监信使、保姆、洗衣妇、厨师、清扫工。岛上所有的官员都大量的使用苦役犯奴仆，所需费用由公家承担。就这样，限制劳动强度、调整流放年限、遴选知识分子官僚，最终都没有起到效果。播下的是暴风，收获的必是暴风。在未来几年中，列宁、斯大林、托洛茨基和加里宁将抵达俄国的各个流放地。我们知道他们将终结沙俄帝国的历史，可是沙俄政府对此一无所知。好，我总结一下这一讲的内容。这一讲讲到一，萨哈林的官方运行系统体现的是当时沙俄官僚系统的普遍弊端：弄虚作假、热衷表演、官僚主义、腐败、失职和失能。回应标题里的问题，萨哈林的运行系统并不特别。二，沙俄政府虽然企图对流放犯管理进行现代化转型，但各种措施最终都没有起到效果。这一讲就到这里，我们已经看到了萨哈林的麻木和恶，也看到了萨哈林官僚系统的弊端。下一讲我们更进一步，带入原住民和女性视角，抵达悲剧的最深层。